谢谢啊，姑娘，给钱。 没事吧？哎呀，怎么是你啊？哎，他是个骗子，逃单。我逃单？你说谁骗子呢？多少钱？我来付。八十。哎，你女朋友啊，真没礼貌。谁是他女朋友？钱你拿着，辛苦了。哎呦，感情还是个备胎啊，姑娘，你别误了人家小伙子。话很多哎你。 你这么拼啊，脚都伤成这样了，还在练习？你有那么喜欢跳舞吗？不喜欢。不喜欢。因为我们团啊，一共有六个人，所以我一定要成为跳舞最棒的那个。那你一定会成为最棒的歌手的。谁要当歌手啊？你信不信？ 总有一天，我一定会成为这个世界上最闪亮的女明星。鼓掌。司机，停车。哎，干什么？不好意思，小姐，你不可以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已经过了探视时间，而且你不是病人家属。 我就是他家属，你是家属，你是粉丝吧？这几天像你这样的小姑娘已经来过几百个了，你还是回去好好学习吧，别追什么星了。那你告诉我，江浩是不是在里面？你还是赶紧走吧。好，好。放我下去，放进去，放开我！江浩车祸这事儿捂得这么紧，不露那边也不回应。 哎，你说他们不会是在谎报军情吧？不会吧？那车就是他的，都给撞废了，说不定是欧阳靖想出的危机公关。你看啊，江浩劈腿那件事儿，现在还有人提吗？不过，也可能是江浩和苏远晴的联手炒作。
想借咱们的力量，拿自己的生死炒作，哪有这么咒自己的？哼，江浩气数已尽，眼看就要走下坡了，想再炒高自己的话题度，你放屁！你呀，谁呀你？胡说八道！今天我就给你点颜色看看，打死你我！你干什么呢？看着。干嘛来着我？看我揍得他满地找牙！别这么看着我，恶心！这孩子本来只是智商低而已，现在是不是疯了？哎，你的爱好就是打人吗？你觉得很有意思吗？你偶像剧看多了。哎呀！ 哎呀，你别碰我，不自己能坐。刚刚看你鞋坏了，觉得你应该有需要。哎，你最近是不是家里出什么事了？ 你刚才是不是去医院看江浩了？你看见了吗？我不知道。你是不是看见他了？这对我很重要，你快告诉我！不可能的，我不可能死。 是不是又控制我了？你这怎么回事？江浩，我问你话呢。你怎么不接我妈电话？你是不是没去接她？因为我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 马上就要起飞了，不说了，你好自为之吧。妈。